谢宗文明仔载起稿，来自各国1万外选手要来大车拼，伊个会吸引到10万人来入场参观。而且开幕典礼是有邀请到回答的执行长黄仁勋来团庆会，副总统萧美琴也去参加。地方甲中央是总共出动2500外警员来加强维安。刘委会嘛表示讲，有接到检举，讲有2个中国选手拍算要来乱，是已经甲因的大申请驳回。真不过，伫咧场边来回巡逻，打破最悬点，甲无人机监控。2025双北市总运17进行，双北市府加中央总共出动2500名警力来维安。特别提醒民众，经常携带的包括类似压力式喷雾罐、气瓶的加油喇叭、超过50公分的背包，以及酒精类饮料等等，这些都是禁止携带入场的。其中市总运梦想总年组，伫迄天的下昼5点30分进行。有要加14000位选手来参加，除了沿路有设安全护栏，重要的路口也有设防车龙的装置。因为伫比赛前，刘委会有接到检举，讲有2位中国籍的参赛者，因为想要伫咧比赛时阵闹事，决定不互因来台湾。拿中共5星旗，然后有些人说要宣扬武统台湾。如果赛事期间进来的大陆人士，如果任何有这样的行为我们是立刻废止你的入境许可，然后会在最快的时间内把你遣送出境。市总运执委会提醒讲，观众席若早机原则上是无受限制，当袂用超过2公尺，看袂用超过1公尺。也强调台湾无受到限制。但是有议员讲，观众的票房敢若是无啥理想，也个出现要求基层的公务人员也个学生来做观众。指定场次，也有一个人补助150块。为什么要动用民政系统，要求李干事周末加班，平日还要包车来带李明前往世壮运？另外，还有家长更是直指说，体育班的学生就这样突然被安排说要去观赛，学生的受教权到底在哪里呢？认识国际赛事运动项目，一起欢迎国外选手到台北来，具有教育价值，是鼓励的性质，而不是强迫。台北市政府也公布系信会代表，就是全世界 AI 领头伟大的创办人黄仁勋，伊担任象征科技领域的信会手。尾下市总运执委会也收到总统府通知，讲副总统萧美琴会代表总统来参加开幕典礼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